既然基尔有了主意，你暂且让开。蛋哥哥，木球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！基尔，到父王这里来。基尔告訴父王，你这個用水取球的主意是誰教給你的？是基爾自己想的。基爾這小小年紀，要是沒有人教他，他哪裡想得出來這麼好的主意啊？夫子言：水可載舟，亦可覆舟。繼而想，木球比舟船輕得多，水可載舟船，定可載木球。觸類旁通，舉一反三。繼而聰慧，是寡人的好孩兒。芈月，你這個當娘親的，教孩兒教得很好。當兒真是太不爭氣了。王后也怪不得公子，當時那麼多人在那兒，誰又想出主意來了？難道那個嬴稷真的天賦異能，隱物絕人？王后，先喝口茶吧。今日之事，王後不必過於煩惱。那個嬴稷才6歲，只能算是他運氣好，讓他給碰上罷了。先不說那木球，當兒當眾隨意打人，已讓大王很不歡喜。平日咱們公子性子好着呢，那也是一時氣急。早知如此，又是何苦？與甘大夫籌劃多日，全為他人做嫁衣裳。昨日继兒告訴我，他師父教過他御鞭歌了。教繼兒御鞭歌，你就想起鞭子了？給我吧，都這麼多年了，你已經用不着它了。還是我自己收着吧。葵婆婆，葵婆婆，继兒肚子餓了，有糕吃嗎？有，婆婆剛剛做了桂花芡實糕，婆婆去給你拿。娘親，去哪兒淘氣了？看你一頭的汗。慢慢喝，不着急。我跟師父去騎馬了。父王曾說，我若學會騎馬，以後就讓我跟他一起去打獵。學得怎麼樣？師父都誇獎我了呢。真的？好繼兒，才6歲就學會騎馬了，比娘親能幹。這個是什麼？這個是鞭子。比我騎馬的鞭子要長許多。這是兵器，頂得上一把刀，一張弓，一支戈。繼兒會唱御鞭歌，娘親會嗎？白馬金佩銀鞍御鞭，是娘親的師父教娘親的嗎？不是，是另外一個人教娘親的。我聽葵婆婆講，娘親用鞭子是天下第一，無人能比，連父王都要讓你3分。葵婆婆言過其實了。娘親教繼兒用鞭子好不好？好啊，你看，鞭是一條繩，全靠纏得輕，使鞭時要收回如蟲，放出如龍。甘大夫讓你寫一篇策論，有關蜀中治理的。這10幾日過去了，你一字未寫，整日與宮中那些有氣力的內侍們比舉石索、耍刀槍，你是要氣死你母後嗎？上次甘大夫讓孩兒談霸業、論兵法，孩兒的功課都得到了甘大夫的誇讚。可那蜀中治理跟我有何干係？
這篇策論還是讓策士們去寫吧。眼下蜀中之礼，是你父王心中的一件大事。你要想让你父王看重你，就该有些见地。替父王出谋划策的事兒都让我做了，那些朝廷的谋士将相还做什么？你这话要让你父王听見了，你……母后，孩儿累了，要回去睡一会儿。王后不必太心急，公子年紀還小，這些道理要讓他慢慢的明白。大王遲遲不立太子，當兒又如此不聽話。本來大王好意，讓當兒跟着甘大夫與處理子學習軍務和政務，結果當兒只知道耍刀弄槍，一點書都讀不進去。可畢竟公子是大王的嫡子，處理子也說過，大王是有意將咱們公子當立為儲君的。嫡子又如何？秦國歷代也不都是嫡子繼位，何況大王的念頭時時會變，萬一有人蠱惑大王……王后又頭痛了，我去請太醫。去把那女醫治找來，或許她能有法子。是。八子，妹妹來了。王后，聽說王后有疾，妹妹特來看望。也就是個老毛病，還勞煩妹妹來探望。去，把我屋裡那盒子拿來。是。妹妹，過來。姐姐。這是當年王兄給我的一塊獨山玉，妹妹幫姐姐看看，這玉成色如何？獨山玉素來以色澤多彩而聞名，三朝以來都是王室所愛。姐姐這塊玉璧，晶瑩剔透，色作芙蓉，實是不可多見。既然妹妹也說成色不錯，那姐姐就將這玉轉贈給你。姐姐這塊玉太好了，給妹妹就糟蹋了。姐姐知道，妹妹這些年跟在大王身邊，見過的寶貝不計其數，但這玉也是姐姐的一片心意。人養玉3年，玉養人一生。